因为我也想去香港过生活香港大家都想要离开你，为什么呢？由繁忙嘅台北落去苗栗，喺火車窗出面就已經見到啲樹木越嚟越多。終於，我哋到咗我哋嘅目的地袁遠夫妻瑜伽森林。袁遠夫本來係廚師嚟嘅，幾年之前就同喺香港過嚟嘅袁遠妻喺台灣創業，打造一個可以俾人身心靈都得到休息嘅地方。所以就喺森林入面起咗一個瑜伽蔬食中心，連廁所都係自己起㗎。这种幸福感，不是说你在好的环境就有幸福感，事实上在坏的环境也有幸福感。像我本身是台湾人，但是因为我也想去香港过生活香港大家都想要离开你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对我们来说，幸福感就是你知道上天给你什么样的使命，然后你做这件事情。所以说我觉得在这个在香港这个时代，那我觉得这是最好的时代。你想想看，你有什么使命可以去完成在这个土地上面？所以说不管在哪里，幸福感是来自于我们是不是已经意识到我们到底要做什么。跟在哪里没关系。降生在这个时代，一定有这个时代我们必须要去做。每个人都有他的使命。讲到我们的品牌叫做圆圆夫妻嘛，我们俗称这个圆就是圆满的意思。我不知道你在社会上有没有遇过一个状况，就是我为你着想，你应该开始要为我着想，或者是我帮你做什么，我这次送个 iPhone 13生日礼物，你下次要给我送同等的礼物一样。所以说你看我们在为人着想这个行为，事实上它是有很大的盲区的。我们更希望的是你要自身圆满，圆满就是我靠我自身的努力，让我身体变健康，让我的情绪变平衡，然后我们才真正的可以去追寻这个造物主的过程，才是可以得到最大的好处。我们有举办其中一个活动的项目是喜悦波流。刚开始举办的时候，有一对男女朋友吧，然后那个女士她情绪从面部就看到她整个人都是忧忧愁愁的，然后好像是看到什么都不满意。她在最后一天的时候，这个女士去分享，原来她是在工作里面跟人之间有一些问题，然后她自己一直在转牛角尖，有一种不太愉快的感觉。但是都到第3天的时候，她就觉得整个人都走出来了，有一种开放了。之后她就觉得这个活动对她的生命有很大的帮助，情绪上面。第2次她就邀请她的家人，整个家族一起过来这边，然后去参加我们这个喜悦波流的活动。那3天里面，她的家人，因为她的家人当中有一些是经历过，可能那些孩子中学的，他们的年纪已经不小了，然后就有一种经历过可能家庭背景比较复杂，但是在这个过程里面，就透过我们的活动，还有一些园艺的治疗，然后他们就多一些可以分享的部分，很多分享在里面就很开心，大家都就是一开始的时候哭哭的，然后最后一天离开的时候，大家都就是很多笑容的离開。即係花草茶，其中有一個好有效果嘅，就係氣味道，令到我哋可以舒緩我哋嘅情緒。咁呢個已經係一個好療癒嘅事情了。對，你試試看這個小葉子的味道。我吃一下。我拿一個小的。很甜的。對，這個就是甜菊，就是有一些人他可能就是不吃糖的，可能糖尿病。但是有些食物总是要调味，那甜菊就是放进去的天然的糖分，那就不会影响到糖尿病的问题。这个也是很好的泡茶。然后你们等一下尝试的那个印度咖喱饺，就是我们用咖喱叶做出来的一个咖喱酱，然后就是我们会再种一些香草来入菜，就是这种部分。